是平常我们在那个fMRI 实验室看到的一个状况。外面会有一个设备，因为里面这个机器要造成一个比较高的磁场强度，所以受试者通常就必须要躺在一个好像感觉还蛮恐怖的一个 channel 里面。不过我自己当受试者，已经不知道当过几百遍啊，没有到几百遍啊，几十次是有啦，对，就被送进去。所以透过这样子的一个高磁场的强度呢，又没有侵入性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环境，我们可以获得一些有趣的资料。那不过你可以看到，受试者在里面，研究者就必须在外面操作这些机器，还有那个一些设定。所以这是需要一个比较大的团队来共同合作，才有办法完成的一个研究。那另外在书上有提到另外有一个也是蛮有趣的一个设备哦，我们把它称为 TMS 啊。好，那这边是它的一个图名，你可以看到这边像一个蝴蝶的东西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呢，主要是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回圈，它通电之后，这边回圈电回路会产生一个磁场，磁场之后会去影响内在的神经细胞活动。好，所以这是电生磁产生一个磁场干扰内在的神经活动。好，所以 TMS 在国内目前是有几位研究的老师们，他们用这样的一个技术来去了解。如果今天在运作某些作业的时候，我今天有一个外力的干扰，这个外力的干扰到底会如何影响到你执行这个作业？所以有些作业可能你一开始的干扰会很大，有些作业可能是后来的干扰会很大，那它就可以透过这个不同的时间干扰，或是不同的区域干扰来去了解这个作业它运作的时间早晚，或是运作的区域关联性。那在我之前的训练当中，有一些医生他们蛮有趣的。我们确定这样的想法，到底有没有办法真的被落实？不过医生们想试试看，应该就可以试吧。他们曾经想过，可不可以用这个 TMS 来去做潜能激发？我今天可以在调配它不同的一个强度，还有调配不同的一个深度。或许我可以去刺激大脑的不同的位置，那可不可能用这样的一个刺激的方式来作为那个潜能激发？那不过这是蛮久之前他们在想的，到目前为止不确定他们做了多少人，去找一些受试者来试试看，会不会电几次之后就变得特别聪明，或是电了几次以后就特别有感觉，还是怎么样？不过，我觉得大家不用太过担心这个部分，因为相关做这个研究的人，他们都是自己都是第一个当受试者的，因为没有人3不5时喜欢给他们电，所以他们必须先电自己，看看自己的结果是怎么样。那同时，这个机器呢，它现在也是搭配比较好的一个定位系统，所以可以知道说我现在到底电的是哪个地方，我不应该说电，到底是刺激的是哪个地方。那如果同时我们做这样 TMS 的一个刺激，加上有 MRI 的一个结构的资料，我们就更清楚了解我们今天刺激的位置是不是对的位置，一样可以提供我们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讯息。那这边是书上整理的，我们刚才介绍这么多有关神经了解神经的一些设备。那这些设备呢，事实上它们在特性上不太一样，或是它们的原理不太一样。那如果我们想要把它做整理的话，我们可以从2个面向来看，一个是时间的解析度，它到底多久才可以获得一个讯息，时间的解析度。另外一个我们就是可以从空间的解析度，它到底可以帮我们去看到多小的单位。好，所以这边呢，你可以看到说，这边是时间的空间的解析度，它这边是时间的解析度。好，我们以 ERP 来说的话，你可以看 ERP， 不错啊，它的时间解析度很高，是比较下面的，所以它1毫秒左右，它就可以获得一个讯息。好，所以你可以非常精确的知道说，现在的变化是如何。不过相对于刚刚我们说的 PET 啊，它的一个时间解析度就比较不好，大概是几分钟。好，这是时间解析度上的一个差别。那我们也可以看空间解析度。
相对于空间解析度上面 ，ERP 呢，或是那个 EEG 呢，解析度就不那么的好，你只能去推论这一代大概是比较强的讯号，所以讯号来源可能是来自这一代。你不能说这个位置就是这个特定的神经细胞。而空间解析度的更好的是像我们刚才提到单细胞侦测，或是像 fMRI， 如果今天我们把它做一个更高磁场强度的一个加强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更好的一个空间解析度。所以今天到底要用哪一种设备？很多时候你必须要考量到你要看的一个作业的特性，以及这个机器本身成像的原理，还有它的空间解析度或者是时间解析度，哪一个部分是你最重要的一个诉求，而选择一个适合的一个方法来去做研究。好，所以这边他就把它简化了。对心理学家而言，目前比较常用的这几个设备，他把它放在这里。好，时间非常的巧哦。好，我们这边刚好把方法的部分做一个简单的一个介绍。那我们等一下回来，我们会继续谈大脑的一个结构。那所以我们先休息10分钟，等一下再回来。大家觉得还好吗？认知的课我跟一些老师们讨论过，他们或是跟一些学长学妹们讨论过，他觉得有些部分是蛮没有办法的地方，论述的部分是很多，理论部分必须要先讲，所以比较不可能我们来玩个游戏，或是来个心得分享。好吧，我们来心得分享看看好了。请问大家刚才听完那些实验的方法之后，可以怎么心得分享呢？所以如果有办法的话，请跟我分享一下。对，我可以分享的部分大概就是去思考一下，我们在过去有一些有趣的一个应用，或是有趣的一些一个想法，或是研究的方法。那不过我必须要在这说明哦，最主要是它需要记忆的部分还不少。你必须要知道它的一些原理，必须要知道它一些理论，尤其等一下这些东西又是硬生生的叫你需要记得。你要有一些，你要说你要有印象，那个印象说好听就是有印象，说比较白一点就是你要知道记得什么地方的功能是什么，什么地方在哪里。如果你没有这样的一个印象，或是你没有这样的一个记得的话，事实上你会觉得到时候又是一团在那边，你不知道哪里是哪里。所以接下来我们这个小时我们要去谈的是大脑的结构。那可能有些同学印象还不错，印象还蛮深刻，因为在生理心理学一定也是谈过这些结构，对不对？只是在这边又必须要再重复提醒大家一次，这些结构它的一个特性不太一样。那不过可以恭喜大家啦，事实上对于认知神经心理学家真正有兴趣的结构就是这一些吧。你们觉得还太多吗？如果大家有空，如果真的闲着没事的时候，去听听看那个医学系或是医学院他们修的神经解剖学，那你听了以后就会觉得说，只要记这几个位置，真是一个福音哎。有修过神经解剖学，对不对？所以有时候你是经过比较，就觉得自己还是蛮幸福的。那同时呢，神经这些细胞的或是这些位置结构呢，固然重要，但是对心理学家而言，我们更在乎的是它的功能，可以吗？好，我们更在乎的或是更需要知道的是它的一个功能，是它的结构里头细胞怎么样啊，或是它的神经传物质怎么传给谁，谁传给谁，固然是重要的，但是更重要的是它的运作功能是什么，这是心理学家会有兴趣的。好，所以结构本身可以提供你一个基础的了解。接下来你更需要知道的是功能。那不过在接下来现在我们来探讨这个部分呢，是先让大家对结构有一个再次就是回复你原本应该有的知能，应该要回忆起来的一个讯息。如果你有机会去修神解的话，你会看到说一些实物在那边给你看，实际的物体在那边给你看，实物好恶心哦。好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说，放在福马林里头的这些大脑呢，好，它看起来就是一团这样一团的。
你也不容易看到说，哎，什么脑沟、脑回在哪里，很难吧？你可以比较清楚看到这是小脑。那其他像这边，哎，这个沟还蛮清楚，这边这个沟还蛮清楚的。所以实际上你打开大脑的时候，里面的一个讯息是一团的，你是不太容易去清楚了解什么位置是在哪里。那再加上每一个人的大脑结构多多少少都有出入，所以如果医生他必须要去执行神经外科的手术的时候，必须要先做一些前面的配套，例如说先去知道你到底什么地方或者什么功能。你今天垫什么地方，你有感觉？你在说话的时候，如果我今天垫某个位置，等等等等等等的时候，你会不会干扰你在说话？你必须先做一些基本的定位。那定位之后，它才能够比较了解你的大脑大致上相对应的位置负责的功能是什么。之后，它如果要下刀的时候，要避开一些重要的区域。那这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去看，一样就是一团。根本没有不容易去看到脑沟脑回，除了这个中央的这个裂非常的清楚，就是把大脑一分为左右，这个很清楚。可是除此之外，你从侧面的一个角度，实际上是蛮混乱的。那我们大脑并不是就是很扎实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组织，中间呢事实上有一些脑室，那大家可以看到这是脑室的一个图啊，有一个比较。应该说立体的一个观点，让大家知道说它跟脑室相关的一个配置。那如果我们仔细来去看的话，大脑呢，即便我们这样子看的时候会一团在那里，但是生理学家他们透过一些方式，例如说找到这些脑沟脑回，把一些相关的位置依照它在前面、后面、上面、下面，就这些依照位置来给它取名。所以他们取的名字呢，如果是这个比较明显的脑沟、脑回，我们的这一条就称为 Sylvian features。那这一条也蛮明显的，就是事实上我们在团脑的时候是看不清楚的。这一条我把它称为 Central sulcus。之前把它称为 Frontal lobe 额叶，之后把它称为 Parietal lobe。为这个Sylvian features 下面这一块呢，我们把它称为 Temporal lobe 颞叶。而在最后面的部分，我们把它称为 occipital lobe 枕叶。那除了分了这个粗略的分了这几个叶之外呢，在里面我们还可以把它分成上、中、下 ，superior、middle、inferior， 就是前、中、后。所以这边有一些比较 pre 和 post 前、中、后。所以你有这些相关的一个大概术语，医学的术语。对于你每次在看一些什么，这个时候是 superior temporal gyrus 还是哪边上颞叶什么地方，你可能就比较容易去想象，或者是你就比较容易去记忆。那所以我们可以从外观把我们的大脑稍微分一个区域。那不过呢，生理学家他们非常的认真，他们做一个非常不简单的一件事情做这件事情主要是 Boardman， 他去做一个大脑的解剖，后来把它做切片。切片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发现说，如果我们这样子把大脑这样切下去的时候，这个大脑虽然还几 millimeter， 它的这个层次里头呢，可以把它粗略分成6层。那你可以看到不同层它的神经细胞的特性都不一样。那你可以用不同的染色技术去看到它的神经细胞的特性。那这些生理学家，例如 Boardman 呢，他就看说，那我就每天我就是切，把大脑好多不同的区域都切成那个薄片，还去观察这些神经细胞的一个形态。那他发现说，有些地方它们的形态是很类似，这6层的形态长得很相像。那他就觉得说，它们就是应该是一群的。有些地方这些神经细胞这6层的形态很不一样。然后觉得说，即便它是它隔壁，但是它们可能是不同的一个特性，不同的一个属性。好，所以你看，它要切多少年才切得完？他就把整个大脑这样切做这个细胞的一个形态的一个区变之后呢，他把不同的位置给它不同的一个编号，不同的编号。那后来我们发现，它这样的一个编号真的非常的好，是非常的重要。
不过有一些部分是有做一个修正。那你可以看到，这是我们从侧面看过去的，它把不同的大脑区域依照它这6层当中的神经细胞的形态来做一个编号。好，所以编号同一个编号里面的呢，它的神经细胞的形态是比较接近的，那6层比较接近。画了一个区域，相对它的神经细胞形态就又不一样。那请问大家为什么有2张图？这边讲个笑话给大家听哦，因为大家听了都会觉得很喷血，至少我们听了会很喷血。为什么会喷血呢？因为有一次有个研究生就问说，就是有个老师就跟他讲说，你回去要把这背清楚哦，因为这个是很重要的你需要知道哪个是哪一个。他回去就觉得很困惑，说老师，但是有2张图哎，到底哪个版本才是对的啊？可以跟大家讲，这2个版本都是对的。这个是从侧面看，这是从这边切进去看。我们会很喷血的原因是，你要仔细去看啊。这里头如果切进去的时候，跟外面看的时候角度是不一样，所以你可以看到的区域是不太一样的哦。所以请大家以后不要问我哪个版本才是对的，那就会让我再喷血一次啊。所以只是从不同的角度看到的一个区域是不太一样的。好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这基本上上面这些位置是差不多的吧？你切下去的时候，外面看到的跟里面看到是差不多，但是为什么一定要内部切面？因为有些区域是从侧面看不到的。好，所以这边这2个图都是对的哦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针对整个大脑 brain 来去做一个概括的一个了解。虽然神经系统我们说可以有中枢神经系统，又分成brain 跟 spinal cord。那还有可以分成中枢神经系统跟周边神经系统。那不过我们就狭隘一点来去谈就好了。最主要我们认为跟整个认知活动有关的，主要都是会锁定在 brain 这个层次、这个结构上。那 brain 呢，我们又可以依照它位置前、中、后来去做一个区分。前面就叫 fore brain， 比较中间一点叫 mid brain， 比较后面一点叫 hip brain， 有没有？很简单，很直接。所以生理学家事实上在对这些位置做命名的时候，就是按照它的空间位置来做命名，或是它的细胞，或是这个区域的长相来去做命名，没什么太大高深的学问，就是很直观的来去做命名。那在 forebrain 里头呢，又有几个重要的区域是大家需要知道的，一个是 cerebral cortex， 就是我们的大脑皮质。所以，如果你更懒惰一点，你想要就是了解说神经运作到底是怎么跟认知活动有关系，心理学家有大多数的时候锁定的位置就是在 cerebral cortex， 或者是稍微不要那么懒惰一点的话，就是在 forebrain 这个区域。好，那尤其是 cerebral cortex 大脑的新皮质，是人类跟动物做比较的话，你会发现我们的新皮质远比动物的那个新皮质会多很多。所以你会发现人跟动物之所以那么的不同，有可能就是我们这个 cerebral cortex 运作上的一个差异，所导致人之所以为人的一个主要的原因之一。而在 forebrain 里头又有 limbic system 边缘系统，还有 basal ganglia， 还有那个 thalamus、hypothalamus， 这些都是属于 forebrain 的区域。等一下我们会一一来去简单的介绍一下，或是帮大家回顾一下各自区域的一个功能。